月8日凌晨时分，香港艺人杨明驾驶一辆私家车于山顶马纪仙峡道撞车受伤，一身酒气的他拒绝送院，并涉嫌拒绝提供呼气样本测试被警方拘捕。当日凌晨，一辆私家车于香港山顶马纪仙峡道行驶过程中突然失控，先是越过对面行车线撞向防护栏，之后一直逆行大约60米，直到撞上路边石驳先终于停低，路过的司机见状报警。据现场目击者透露，涉事司机落车后全身酒气，行路摇晃，需要两名警员左右搀扶才能够离开，明显属于酒驾。但是该名司机拒绝送院，并涉嫌拒绝提供呼气样本测试。据了解，涉事司机为艺人杨明，他涉嫌酒后驾驶被捕，其后由救护车送往香港玛丽医院治理。杨明之后接受访问，指当时他撞完车比较晕，状态不是太清醒，所以那一刻做不到测试。